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杰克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又回到了 PGST 宝可梦伺服器来进行游玩哦。今天我的脸不太一样，这个是管理员 CHI 的脸啦，又拿回来用哦。首先呢，我要来领一下我的每日奖励哦，因为再过五分钟就到隔天了，领一下领一下。拿到了一个随机闪光的福袋，它的话是有机会可以拿到三只的闪光宝可梦，叮咚。一只是小磁怪，我看到了，色尾的小磁怪，还蛮可爱的，亮亮的。今天要来做什么呢？今天要来介绍一只很特别的宝可梦。这只宝可梦呢，是在第八世代的化石宝可梦。听到第八世代，我们来看一下图鉴哦。今天要找的化石宝可梦呢，直接选到剑盾。这边有四只化石宝可梦，分别是雷鸟龙、雷鸟海兽、鲨鱼龙以及鲨鱼海兽哦，这四只。那么他们是怎么制作出来的呢？就要分别拿到不同的部件咯。至于那些化石啊，就要去大海挖哦。那杰克刚刚在私底下的时候已经有找到一个大海了，我们等一下可以直接过去。然后看到有人在奇迹交换放了一只闪光宝可梦，放一只这个尼多兰粉色形态的好了。出去吧， Go Go， 换到了一只幸福蛋。不过我还是觉得极地蛋会比较强一些些，因为极地蛋它可以搭配进化起始哦。今天要抓的宝可梦是化石宝可梦啊，其实现在化石宝可梦也非常多种哦，从菊石兽啊、化石盔、巴拉巴拉一大堆啊，盾甲龙、圆盖海龟，然后后面是化石鸟、化石海兽、化石龙跟化石鱼哦。今天呢，就是需要这四个化石，然后进行排列组合，就可以做出我们的鳃鱼龙喽。那么现在的话呢，就直接来到海边啦，感觉是不是都被挖过啊？这种有洞的啊，这边有吗？这个好像是，对对对对。这个是化石，这个化石，然后旁边的水之石顺便挖一下。那么在之前呢，我其实也有介绍过第八世代的化石宝可梦，也就是那个雷鸟龙，因为当时杰克是电属性的宝可梦训练家，之后没意外的话也会稍微介绍一下雷鸟龙。诶，水里的宝可梦哦，这边有一只看起来蛮特别的哦，太阳珊瑚，需要我的巨潜螳螂，只不过我不能对它点到为止，就是先来一颗先机球，挣脱了怨恨，直接等级球好了，我怕直接摸它会死翘翘，可以吗？可以抓到吗？原始之力，哇，这只很顽固哦，太阳珊瑚，抓到了太阳珊瑚，耶！然后在半空中看一下有没有化石，有，这里有两块，哎，三块，有三块，因为等一下用幸运镐去挖的话，这个化石会比较多，而且会有各式各样的。抓一下巨牙鲨好了，第三世代的鲨鱼宝可梦。你们会不会觉得杰克抓宝可梦的套路都一样啊？都没有那种抓宝的新鲜感吗？你们会觉得这样子吗？因为这算是最稳定的一个抓宝方式了，就是可以把血量压到最完美的一滴血。有，抓到了，再领一次每日奖励。今天的话是银沙漏，银沙漏它主要的用处呢，就是给牧场机组加速。再看一下有没有黑黑的石头，蓝蓝的石头就算了，主要我们想挖的是黑黑的石头。这边有一只全海参欸，我记得全海参是都在沙滩上，结果这一只在海底，有点酷哦。这边有一个大平台欸，这边好像是要升给丛林宝可梦的吧，偷偷丢进去。嘿，欸，可以耶，派拉斯特，那就直接来一个先机球，抓到了派拉斯特哦，七只岛出发，这个形态好像是带干岛的，我没记错的话。然后这边有一只小雅雅哦，还好你在边边，居然雅雅也这么好抓吗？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再挖个两块好了。哦，这里有一块，嘿咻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还有一块，才过没多久，然后就到雪原地形了，哎，这边的地形好多样，真棒。OK， 挖完了，那么我们就回去吧。回到旧家这里，我记得有一些稿子吗？有，这里有幸运山的稿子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幸运山的稿子，看有没有一些比较好的化石。这个任务我稍微看一下哦，进化伊布家族没问题，这个我迟早会解的，因为之后我会介绍到伊布家族的所有成员。那我们就拿幸运稿来稍微挖一下，只有一个吗？幸运山只有一个，也太衰了吧。这个也只有一个，不对不对。哦，这刚那个喷超级多。然后我们可以稍微比对一下化石。我们今天要进化的鲨鱼龙呢，是会用到化石鱼以及化石龙哦，这两个。那化石鱼跟化石龙比对一下它们化石的样子。如果你不太懂我在说什么话，刚好都有。就这个，你看一下它的 Pixelmo 编号，最后面那边有一个13。然后这边有个14，我们就是要这两块哦。我们需要的两个机器呢，一个是这个，
化石洗净机，然后另外一个呢是这个化石重生机。OK， 那么我们就来洗一下化石吧。洗化石是需要一点时间的，让我们来介绍一个其他的东西哦。那么你们可能会发现啊，杰克为什么你还带着 Mega 手环啊？那么在伺服器的玩家有提醒杰克哦，极具手环的获得方式呢，我们可以看这个 Poke Help。点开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账户的服务，然后我们可以确认一下我们的等级。目前我们的等级是36等，每到达一定等级之后呢，会解锁一些项目，像是20等啊，你可以解锁 Poke Seal， 就是你可以使用 GTS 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把宝可梦丢到拍卖场哦。25等呢，就可以付款给别人咯，然后30等可以直接将宝可梦直接贩卖给当铺，35等可以解锁灵魂商店以及熏香商店，这两个商店我有点忘记了，可能之后要去看看吧。然后60等呢，就可以购买我们的极具手环，那目前杰克等级还不够，如果之后要介绍到可以超级巨的宝可梦的话，可能就要等一阵子的，可能要先等杰克到60等才可以介绍给你们看吧。然后75等的话可以解锁成就任务，但是目前还在开发中哦。说完了这些，我们的化石龙洗好了，那接下来来洗一下我们的化石鱼。两个化石都洗好了之后呢，只要将这两个化石都塞进化石重生机就可以了，它两个就会合体了。那这个可能就要等一下了，这个等的时间好像还蛮久的，可能要等个5到10分钟左右吧。然后我们要准备一颗球给它，给它一颗蓝蓝的救急球好了，毕竟化石宝可梦都是无法复育的，我们就放在这边等它重生吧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就刚刚也有说到什么灵魂商店嘛，来看一下吧，灵魂商店35等可以解锁的，我现在有7个灵魂碎片哦。这个灵魂碎片它是可以换成钥匙跟血尿宝石，血尿宝石又是什么，我们来看一下吧。好了，我拿到一个血尿宝石，哇，这个文字叙述也太长了吧。嗨你好，这个血尿宝石我觉得比较像是累积抽奖吗，就点一下之后哦进阶了，它会一直慢慢的进阶，最后可以进阶到7阶血尿宝石7，这样它有1/3的几率会进阶，然后有1/3的几率会变成钱，然后有1/3的几率会掉成前1阶哦，然后还需要，这是需要堆叠的耶，哇塞哇塞哇塞。那我再拿一个，我现在有血尿宝石2了。哦不，它变成浅浅了，我再买2颗玩玩看就好，这东西真的是蛮赌的。那在一开始的话呢是1/2，1/2变成浅，或1/2变成血尿宝石2。哦不，你怎么还没起步就倒啦，加油啊。哦哟，进阶了，我来看一下我可以撑到哪里，看能不能到血尿宝石3。哦不，你的血尿宝石在这关就爆了，看来你的肝还很健康的哦不。不过我现在多了好多钥匙哦，重生点这边的抽奖区哦，45根就可以抽一个传说宝可梦。我目前所拥有的钥匙呢，刚好是45根哦。那我们就来抽一下传说宝可梦吧。我们刚刚是不是见面过？雷吉艾斯，我们刚刚是不是见面过？是不是刚刚在极具洞穴见面过啊？就这么的巧，来看一下他的 IV， 一共是74，HP29，还可以啦。而且他的性格是特攻减速度，堪用吧，堪用吧。做了这么多事情，怎么才10帕？可能我要待在这里才可以吧。我们的鳃鱼龙形成了，那取出宝可梦，按一下。这只鳃鱼龙是用救急球抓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只鳃鱼龙吧。哦不，特性错了，等我一下。那么它的特性呢是储水，受到水属性招式的时候不会受到伤害，而且会回血哦。杰克要的特性呢不是这一个，我们可能要吃一下特性胶囊。那我可能要找一下这里有特性胶囊的效果呢，是如果用于有2种特性的宝可梦，特性会变成另外一种哦。那这个另外一种特性它不包含隐藏特性哦，隐藏特性是需要用另一个物品哦。会咻，变成强壮之二，这个才是我要的特性，强壮之二。对战中使用啃咬类的招式，威力上升 50% 哦。那么啃咬类的招式像是哪一些呢？像是很一般的咬住啊、咬碎啊、雷电牙、火焰牙、冰冻牙、必杀门牙、精神之牙、紧咬不放，以及鳃鱼龙最会的鳃咬哦。这些都是啃咬类的招式，包含什么牙的啊、什么咬的啊，就是啃咬类的招式哦。那这些招式呢，威力都会上升 50%。 那目前招式我还没有配，我待会稍微去配一下。性格是温驯，有点小尴尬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希望是固执或者是爽朗哦，这两个会比较好一些。固执的话呢，就是加攻击减特攻，
那么爽朗的话呢是减特工加速度哦，麻烦你学会塞咬以及咬碎。那我还想要让他学会一招叫龙之俯冲，因为他本身的属性呢是水属性以及龙属性哦，所以龙之俯冲是非常不错的技能。那么剩下一招呢，我想要让他学岩崩。那我们鳃鱼龙的招式呢就准备好了，咬碎、塞咬、龙之俯冲以及岩崩哦。为什么会这样子配招呢？是在2020年的宝可梦大洋洲国际锦标赛，有位叫做 Marco Sova 的玩家所使用的哦。那这一只鳃鱼龙呢，目前在宝可梦剑盾可以直接获得哦。序号的期限呢是到4月25号，如果有在玩宝可梦剑盾的玩家呢，记得去拿一下这一只鳃鱼龙哦。序号的话呢，我就直接放在画面上方咯。那他所使用的招式呢就是咬碎、塞咬、龙之俯冲以及岩崩哦。那么第一招咬碎算是蛮强大的啃咬类招式哦，那它主要是可以来克幽灵属性以及超能属性的。那么咬碎其实也可以换成其他的啃咬类招式啊，像是冰火雷电牙这三种牙其中一种都可以哦。如果是选择冰冻牙的话呢，就可以完善的去克制龙属性，不过龙克龙只要使用龙属性招式就好了，所以我觉得有点多余，可以学个咬碎就好。那么第二招呢，塞咬。塞咬的话目前是鳃鱼龙的专属招式，只有鳃鱼龙会这一招哦。它是使用坚硬的鳃咬住对手，如果是在对手之前进行攻击的话呢，招式则会是两倍伤害，而且再加上它是水属性的招式，鳃鱼龙又是水龙属性的，又有加了 1.5 的属性移植加成，再加上它的特性呢强壮之二再乘以 1.5 哦，你看这个塞咬的伤害多么的可怕啊。基本上如果先发的话能塞咬就塞咬，这个真的是太可怕了，那个伤害只要搭配个讲究围巾，速度够快的话基本上都可以直接狠狠的咬对手一口。那么第三招呢，龙之俯冲。龙之俯冲呢其实也可以换成其他龙属性的物理招式哦，像是逆鳞啊之类的，不过选择龙之俯冲的话，想要让对手畏缩，然后不想要吃到晕眩的 debuff。第四招岩崩，飞行属性、虫属性、火属性或者是冰属性哦，这个岩崩就非常的适合，而且自己有带讲究围巾，所以先攻的几率会非常高，对方只要一畏缩就少了一个攻击机会哦，所以才会带岩崩。那这个岩崩其实也可以换成坚实攻击，如果你想要追求最大输出的话，你可以换成坚实攻击哦。那还有什么招式比较适合鳃鱼龙呢？会像是铁头啊，因为鳃鱼龙它是水龙属性，它本身是怕妖精以及龙属性哦。如果自己有学个铁头的话，先发也可以用铁头直接对妖精系直接造成一个重创哦。介绍了这么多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IV 吧。化石宝可梦的话呢，它的 IV 跟神兽一样，会固定保三 V。这三 V 的话是攻击、防御以及特防。哇，它特攻刚好是零诶。那么努力值的话，我打算是练在攻击和速度，那等一下我们练完之后与一位玩家来打打看好了。好的，我找到了一位玩家，就是我现在画面上的这个跑跑跳跳的50等 3v3 的对战吧。不是对方怎么是神兽阵？神兽阵不对吧，不对吧。那先发鳃鱼龙泽尔尼亚斯，一开始就泽尔尼亚斯，妖精系我是不是要跑啦？木脚啊，还可以泽尔尼亚斯哦，妖精系，可是我对他好像也没什么用我没有可以完善克他的，因为用格斗系打他的伤害也很低，结果等下整场秀下来就是只是在秀我的走力菇而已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过我的速度比他快，所以我可以白嫖一下，看要不要换吧。换了换了换了，裂空座，裂空座我不太确定他是玩什么流派的我换个七系青鸟好了。哇塞 ，Mega 进化强烈的愿望已经传给裂空座，那就 Mega 进化，直接来一个极动光束。现在地形是德尔塔气流我们忘记德尔塔气流是什么了。换了，换了妖精的，这次是妖精吧？妖精的阿尔宙斯，哇，我落妖我落妖怎么办？我是觉得他应该是玩特攻的。制裁光力，我没有可以扛妖精系的，完蛋完蛋，难打了难打了，怎么是神兽阵啊？应该是凉了，这只要送他了，与其这只能塞咬啊。哦，还能塞咬还行还行，裂空座再碎塞咬，好像可以哦，无情塞咬，泽尔尼亚斯残血。塞咬下去，耶！下一位对手，我们怕妖精嘛，那我们拿一只巨精怪出来好了。那剩下一只一样斗笠菇，可爱小狗狗，塞咬，无情塞咬，皮可惜，这就要换了，这得换一只巨精怪出来吧。宇宙力量叠双防，
那这边我们就直接来一个彗星拳吧，喷射火焰。我应该下一发可以直接让他死，再一发彗星拳。可以可以，直接就来一个巨晶怪。巨晶怪是弱二，这只也可以直接送他了。哦，直接 mega 进化，特性硬爪。地震，哦，两滴血，赚烂。他速度比我快，我们就用子弹拳摸一下就好了。OK， 然后可以让巨晶怪下去了。因为巨晶怪他有超能力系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用咬碎。彗星拳 ，OK， 直接GG。感谢感谢感谢，让我有嗅到鲨鱼龙的强大。好啦，那么今天的 PGST 宝可梦伺服器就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咯。那么你们觉得鲨鱼龙到底强不强呢？我自己是觉得它的特性再搭上它自己的鳃咬，真的非常的强，而且道具讲究围巾可以让它的速度直接提升到一个超高速哦。基本上鳃咬可以很高的几率可以进行先攻。那如果喜欢杰克影片的话呢，可以在右下角点个喜欢、订阅还有小铃铛。我是杰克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大家拜拜。如果喜欢本次的影片的话，别吝啬你的喜欢，给我们一个鼓励，订阅之后记得按下小铃铛，第一时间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